好，各位弟兄姐妹，主日平安。很高兴我们在下午堂一起来敬拜神，一起来学习神的话语。可能熟悉我的弟兄姐妹的话，会知道我在讲道之前总会问大家一个问题。今天呢，我想问大家的问题就是，在十诫当中，哪一条诫命是我们最容易忽视的呢？当然，我今天的讲道题目的话已经泄露了答案哈，那就是我们的第四诫啊，当守安息日啊，守为圣日。啊，当纪念安息日，守为圣日。哎，可能有弟兄姐妹的话会讲，他说：“哎，我们现在是新约之下的基督徒啦，我们已经不在那个守安息日哈，而是守圣日。那这当守主日哈，那这当然没有错误。但是我们当以这个主日来代替安息日的时候，那我们是否意味着我们周日的时候来参加一场主日礼拜，就合乎了我们对这个安息日诫命的遵守，我们就合乎了神的心意呢？”那我们大家的话也可以看看我们现在自己的情况哈、啊。再问大家一个问题，如果大家用几个词汇来描述我们现在自己的生活状态的话，那大家会想到哪几个词汇呢？你可以想想你现在的状态哈、啊。我想大家是不是会觉得我们一直都处在这个忙碌当中哈、啊？即使是大家有休息日，甚至说放假的时候，也很难有真正的休息啊，更谈不上这个在神里的安息哈、啊。就尽管我们现代科技的话都是越来越发达，但是我们会看到其实我们的生活的话是越来越忙碌，然后我们的状态的话呢反而是越来越疲惫哈。我们在前两天在网络上的话看到了一些照片，这是韦伯望远镜他发来的，他可以看清7600光年之外的这个恒星，而且呢他也可以展现这个宇宙最深处的数千个星系哈。但是的话这个望远镜并不能帮助我们去看清我们自己人生的蓝图，也看不清我们人生的意义。其实这就好像是一张照片，如果失去了焦点的话，那就会变得模糊不清。那当我们的人生失去了神作为我们的焦点的时候，那我们就必然被这个盲目的忙碌，忙碌的很茫然啊，盲目啊，忙碌茫然这三个忙啊，当然我们还可以再加上第四个哈，就是英文的 monster 啊，当然这也算个谐音梗啊，这是年轻人的话都知道什么叫谐音梗哈、啊。但是这个谐音梗的话，其实是有这个属灵含义哈、啊。忙是我们人生的 monster， 如果不战胜这个怪兽的话，那就没有真正的安息可言。那下面呢，我们就来回到圣经，来寻找我们人生难题的解药。其实神早就已经给了我们这个制胜的法宝，就是神，我们在神里面的安息。这是一个分别为圣的日子，也是一个蒙福的日子。好，那下面呢，我们就来一起来攻读神的话。创世纪2章1到3节，天地万物都造齐了，到第七日，神造物的功已经完毕，就在第七日歇了他一切的功，安息了。神赐福给第七日，定为圣日，因为在这日神歇了他一切创造的功，就安息了。好，让我们一起低头祷告，来寻求圣灵的带领。天父阿爸，感谢你，你创造天地万物，也赐给我们生命气息。然而当罪临到这个世界的时候，就污染了你这美好的创造，我们不得不终日劳苦，也不得得安息。感谢神，神赐给我们救恩，也赐给我们从属天而来的安息，让我们在安息当中来纪念你的创造和救赎，也让我们学会在身心灵的安息当中能够敬拜神，亲近主，在安息当中能够重新得力，享受神的祝福，也让我们成为这祝福他人的管道。愿圣灵在今天的敬拜当中来亲自来恩膏你仆人的口，也恩膏每一个会众的心，让我们无论是听的还是讲的都能够同盟造就。我们这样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好，在创世纪的第一章中呢，神创造了日月星辰和地上的一切活物，而且神都说看着这一切都怎么样，是好的。那第六日呢，神照着他的形象和样式造人，而且也给他们安排了工作哈。什么工作？不是编码是吧，要生养众多，治理这地啊，管理一切活物，当然也给他们安排了我们日用的饮食。那第六天发生了，晚上发生了什么呢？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啊，我想亚当夏娃的话，他们应该是吃饱喝足，
啊，然后呢美美的睡了一觉。那第二天呢高高兴兴的准备来做神的工，但是神有给他们分派任务吗？没有，神说今天放假啊，这是一个很伟大的一个宣告哈，因为啊，这不是给亚当夏娃他们两个人的，而是给整个全宇宙全世界的假期。那当然神他没有用这个放假这个词汇，而是说什么安息，因为在现代语境当中的话，大家一提到这个安息这个词汇，都是觉得这个好像和世事相关哈，比如说某位长者安息主怀啊，我们要举办这个安息礼拜等等。但是我们今天所谈到这个安息的话与世事无关哈。那安息的这个含义呢，我们可以是在这个创世纪二章二节得到一个解释，它的意思的话是停工啊，休息。那经文这里说上帝歇了他一切创造的工，大家特别留意哈，他不是停了一切的工哈，而是停了一切创造的工。尽管这个希伯来文的经文的话它到这里就结束了，但是中文的翻译呢它加上了一个词汇是安息了，所以这里面这个安息它实际上就是作为一个前文的一个解释。那字面的意思呢就是歇了他一切创造的工。我们刚才在这个题目上看到这英文的安息日这个词汇的话，也是来自于希伯来文的同根字哈。那意思的话就是停止啊，断念，断念的话就是断开世俗的这个心思意念哈。那在创世纪的经文当中呢，我们刚才只是提到了安息，还没有出现安息日这个词哈。但是到了这个出埃及记，摩西就以这个诫命的方式规定了以色列人要守安息日啊。那出埃及记的二十章八到十一节说，当纪念安息日，守为圣日，六日要劳碌你一切的工，但第七日是向耶和华你神当守的安息日。这一日你和你的儿女仆婢牲畜并你城里寄居的客旅，无论何工都不可做，因为六日之内耶和华造天地海和其中的万物，第七日便安息，所以耶和华赐福于安息日，定为圣日。那这里面大家有没有特别的留意到出埃及记的这段经文的话，它特别的解释了我们为什么要来纪念这个安息日。它是从这个强调神的创造这个角度上来讲的，因为人是按照神的形象造的，人也应当去效法神。说在第七天神歇了他一切创造的工，那我们在这一天也要停下来我们这个赖以为生的这个工作哈。而且呢，这里面不仅仅包括人啊，甚至的话包括这些寄居的客旅，不是仅限于这个以色列人哈，寄居的客旅啊，到这里来的人，甚至他们的牲畜也是要享受这个安息，什么工都不可做。那在生命记当中呢，生命记的五章十二节到十五节，它这里面的话，它再次强调要守安息日为圣日。但这段经文它有一个强调的特别之处，大家留意了吗？啊，就是我用黄色所标出来的哈。他说你也要纪念你在埃及地做过奴隶，耶和华你神用大能的手和伸出来的臂膀将你从那领出来，因此耶和华你的神吩咐你守安息日。大家会在生命记当中这段经文看到，当这里再次强调安息日的时候，他不是从创造的角度，而是从救赎的角度来提到这个安息日。是因为以色列的话，他在埃及为奴的时候，他是没有办法来享受这个安息的哈。当神差派他的仆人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后，那他们不再为这个埃及的奴隶，那他们又可以来到神面前来享受神所赐给他们的这个安息。所以说这个安息日就有了新的这个含义在里面，就是要纪念神的救赎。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从创世纪到出埃及记到生命记，那有关安息日的记载是越来越丰富的，也是体现了神启示的一个渐进性。那我们刚才提到安息日是要纪念创造和救赎，这个就好像是一个银币的两面哈，缺一不可。那安息日呢，它不仅仅是要一个纪念，而且的话呢，它也是一个蒙福的一个圣日。因为按照旧约律法当中的模式，就遵守律法那就蒙福，所以说这里面的话，当我们去遵守神所赐给我们安息的时候，也会领受到神赐给我们的祝福。那包括我们身体上的话能够休养生息，也包括我们属灵上的这个祝福。所以说人在安息日人要休息，什么工都不可做，但是这里面的话并不是无事可做，也不是说无所事事哈，而是要在安息当中来亲近神，敬拜神，享受神，荣耀神啊，这是更大的事啊。所以呢，正是从这个角度呢，我们可以说安息日是一份从神而来的特别的爱，给特别的你。
是我们要在这里的话，要用这个特别的时间把爱也要归给神，那这也是我们表达对神的爱的一种特别的方式。所以说安息呢，是也是神给我们的一个特别的礼物和祝福。这个特别的爱给特别的你是一个相互的哈，是对上对下都是一样。那可能有些弟兄姐妹的话可能会有疑问，那神创造天地之后，那为什么要休息呢？难道他也累了吗？可能对一些新基督徒或者说对圣经还不太熟悉的可能会有这样的疑问哈。那当然不是啊，因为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话是用他的全能，是用他的话语来创造，他说有就有，命立就立。他尽管整个的创造宇宙的工程都非常的浩瀚，但是的话呢，对他来说的话是不费吹灰之力，神不会累哈，神并不是因为累才休息。那他这里面呢，他只是停止了怎么样创造的工作，但是呢他仍然在工作，他不仅仅是要赐福和圣化，而且呢也要将这日然后定为圣日。而且我们在希伯来书1:3也说，常用他全能的命令托住万有。如果神真的罢工的话，如果神真的休息哈，他不再维护整个系统，那整个宇宙的话将不复存在啊。其实信主很长时间以来呢，我也一直以为哈，有一个错误的观念，我会觉得神创造天地万物是为人预备的。大家有过这种想法吗？觉得哇，神好爱我们哈，所有的创造的这些的都是为了我们啊。神创造男女啊，是整个创造过程的高峰，因为人是万物之灵啊，是人所爱的对象啊，我们所有的这一切的话都是为人而存在的。大家是不是有的时候也会有这种观念在里面哈？其实我后来随着我对信仰认识的越来越深刻的话，其实我会意识到，当我们这样想的时候，其实我们人仍然是在一个以人自我为中心的一个角度上去思考神的创造，去思考神的作为，有点自作多情哈。其实呢，我们来仔细查看神创造的秩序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其实前6天的这个创造都是为第7天预备的。特别留意哈，前6天的创造都是为第7天来预备的。19:1说：“诸天诉说神的荣耀，穹苍传扬他的手段。”那大家里会看到哈，神创造宇宙万物，如果只为地球造的话，造一个地球就可以了哈。但是的话，他还创造了这个恢宏的宇宙，他是要借着这个诸天诉说神的荣耀啊，穹苍传扬他的手段。那我们人来到这个世界的时候呢，当我们仰望星空的时候，并不是说让我们有一个浪漫的晚上，而是要让我们借着圣经，借着神所创造的这个天地万物，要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去寻求神，认识神，去敬拜神，也去领受神的祝福。好，当我们用这个视角来重读我们今天的这段经文的时候，我相信大家的理解会更加的深刻啊。我们再来读一遍好吗？天地万物都造齐了，到第7日，神造物的功已经完毕，就在第7日歇了他一切的功，安息了。神赐福给第7日，定为圣日，因为在这日神歇了他一切创造的功，就安息了。那么可以看到2:1是什么？神的伟大的宣告，是宣告上帝的创造之功。那2:2呢，是安息，就好像在一个音乐乐章当中的那个休止符哈，是创造辉煌乐中当中的此时无声胜有声。那2:3呢，是赐福和圣化，这个是创造乐章的巅峰，是神赐给人的，它不仅仅是一个空间上的一个天地万物，而且是在时间上要分别为圣，与神同享安息。所以说上帝不仅用6天创造天地万物和神，更重要的是要在第7天建立神与人在安息当中的美好的关系。这个就是人与神之间特别的爱给特别的你。那这一幕的话，其实就好像一场盛大的婚礼，大家参加过婚礼的时候都会看到哈，我们婚礼的场景的话都是吃喝快乐啊，非常的喧嚣。但是这是婚礼的重点吗？不是的哈，最重要的是那个这些过程都结束之后，等安静下来，新郎对新娘说：“哎呀，婚礼总算办完了，咱俩也该好好休息一下吧。”啊，其实这里面会看到，其实我们拿婚姻来比作我们和神之间的关系的话，不是我独创的，只不过我刚才的这个例子的话是比较生活化一点。但是我想强调的就是，真正的安息的话，不仅仅是在安息日，
而且呢是要体现在我们现实生活当中的每一天，就好像我们的婚礼，婚礼的价值和意义的话不在于那个仪式而已，而在于我们后面的每一天的生活。那我们是否真的是体会到与神一起进入安息的那份甜美呢？那可以说哈，反观我们现在的，无论是我们的年轻人，还是哪怕上了年龄的稍微长一点的人哈，其实我们每天都在过着机关枪式的生活啊。机关枪怎么叫？就丢丢丢丢丢丢啊，这个像英文的词汇就是丢啊。我们什么时候都到期啊，有很多的 deadline 需要去赶。我觉得这个英文词汇的话其实也蛮形象的，那到期不完成你就死定了哈 deadline 哈。那我不知道在座的大家的话有没有这种感受啊，我至少在很长时间以来，我睡午觉的时候会有罪恶感。大家有过这种感受吗？觉得哇，你好不容易有机会能够想休息一下的时候，就觉得哎呀，我还有那么多事情要处理哈，我还有那么多事情要做，哎呀，我在这睡一觉的话是不是太浪费我的生命了，太对不起我那些还没有需要照顾的人，或者我那些还没有需要做的事儿呢？那对于我们在座的有一些可能会有一些单身的弟兄姐妹，大家是否会觉得好像谈场恋爱的话也是蛮奢侈的哈？当我们忙于自己的学业，忙于自己的工作的时候，没有时间去谈恋爱，好不容易把该做的事情差不多了，然后想要去谈恋爱的时候，发现又没有人可以陪你谈恋爱了哈。谈恋爱的话，所以说是一件很奢侈的事情。那对于我们这些已经结婚的人来说的话呢，也是要忙于工作，忙于侍奉。然后，那我们其实，在家庭当中的话，你想陪孩子静下来读读书啊，陪太太聊聊天，其实也是一件很奢侈的事情啊。我想很多我们在座的有家庭的，多多少少都会有一点同感。但是的话，我们另外还有些时候，尽管我们很忙啊，然后但是我们总还是有一刻片刻得休息的时候啊，躺在床上说：“哎呀，我赶快休息一下吧。”但是大家是否也有很多的这样的时刻哈，忍不住的拿起手机啊，然后看看微信群里发生了什么国际大事啊，然后呢刷刷朋友圈啊，关心一下我们朋友的这些生活动态，然后适当的时候还可以点赞一下、转发一下，然后每次做这个动作的时候都有一种皇帝批奏折的感觉啊。然后呢，本来想休息的，那结果发现，哎呀，无论是这个世界还是我们的朋友圈，好像让朕操心的事情太多了哈。所以说一刷的话又刷了很长时间，然后呢又觉得哎呀又有罪恶感了，就没有休息成，又觉得浪费时间了哈。可以说我们这种疲惫啊、心累，其实是我们现代人很多人的这种身体的状况，也是我们这个身心的状况。那我们如何才能得到我们这个真正的安息呢？其实我们真正的安息不是这可行那不可行的这些诫命啊。那基于这些安息日的诫命，在新约当中呢，法利赛人的确他是对安息日设立了很多的规条，那规定安息日的话是这可行那不可做哈。我记得我们在看一些资料的时候曾经说过，他说你在安息日的时候的话不要离开家啊。但是的话他们为了还要做一些自己该做的事儿，他怎么定义家呢？他说家就是有面包和牛奶的地方啊，所以说他们会随身携带一些面包和牛奶，然后呢他们先出去一定的距离，他说哎呦安息日可以走这么远哈，然后呢他们就把那个牛奶和面包在这放一下，然后他说哦这是我的家了，然后我可以再走一段距离啊。这是一种教条主义的解释啊。那当时我们在圣经当我们在旧约当中呢也会看到，其实主耶稣基督他常常会突破这些法利赛人对安息日的规条，在安息日的话医治病人哈，他也遭到了这些法利赛人的攻击和指责。在马可福音2:27-28，主耶稣宣告安息日是为人设立的，人不是为安息日设立的。那耶稣基督呢是安息日的主。但是呢直到今天还是有很多的犹太人在教条的来解释圣经，因为在以色列的话现在还是能够看到这个安息日电梯哈。这是一个在电梯上他贴的一个告示牌，这上面写的话呢就是在这个周五落日的时候，因为安息日的话我们说是第七日，但是按照我们现在的星期来算的话应该是周五落日的时候到周六落日的时候他这里面写的是4点钟周五的4点钟到周六的8点钟，这个时候呢他们称之为是安息日电梯。什么叫安息日电梯呢？
就是你哪怕坐安息，你哪怕坐电梯的时候，都不可以用手指去按那个电梯的按键。电梯呢，它会自动的设置成每一层都要停，然后只要到你要下的那一站就直接下就好了哈，连按键都不算按，否则的话就是就要违反你安息日的诫命了哈。那当然我们会看到这些犹太人，无论是当初的法利赛人，还是现在的哪怕有些犹太人，他们对这些圣经的解释是过于教条了。但是我们也可能会走向另外一个极端哈，很多人的话都会觉得，哎，我们现在的话是啊主日啊代替了安息日，那会觉得好像是我们只要参加了主日礼拜，那我们就之后的话就什么就该干什么事就该干什么事了哈，就是该加班的加班，该干嘛干嘛哈。那我们的安息日呢，差不多就变成了一个安息啊一个小时或者两个小时，甚至还会打点折扣。然后敬拜的时候呢，可能还会拿出来手机啊，然后赶快处理点什么工作上的紧急事件哈。那我们现在的话呢，还会有在线的敬拜，特别是我们的上午堂哈，我们还会有在线的直播。那在线直播的时候的话，其实当然我相信很多人的话都是非常的啊，把这段时间分别为圣的啊，一家人的话打开电脑，接上我们的电视，然后全家人的话在电视面前的话一起来敬拜神，非常好。但是的话，我们很多时候也是会有一些弟兄姐妹，他会戴着耳机，然后呢听着敬拜的诗歌，跟着一起哼唱，然后听着讲道，然后呢手里面边干着一些其他的活哈，然后无论是做家务啊、照顾孩子啊，还是一些做一些其他的事情。所以说我们的这些这个敬拜的话，我们的安息的程度就会大大的折扣哈。我们就好像我们的这个电脑系统一样，我们也是开启了这个多任务操作系统啊，多线程下载啊，特别是我们一些姐妹的话，她们真的是啊，非常的这个为家庭的服侍啊，她们的确有很多的事情要做。我们弟兄的话也非常的辛苦啊，要养家，然后做好事业啊，他们也都的确是非常的辛苦。但是的话呢，我在这里的话也特别的提醒大家，我们在礼拜的时候，我们要专心致志的来敬拜神，来享受这份安息。大家其实也可以想一想，如果你去面试，参加一个重要的一个会议啊，见一个重要的人物啊，比如说你的 CEO 啊，或者说是总统哈，这些重要的人物，你可能会带着电脑的话，然后边跟他看，你边工作的话边跟他会晤吗？不会的哈，大家的话都会专心致志的。那如果我们见重要的人物都尚且如此，那我们为什么去朝见神的时候，反倒是我们有时间才去做的事情？或者说我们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同时还要再做其他事情呢？那我们为什么要一心二意呢？啊，所以说我们特别的提醒大家，我们无论是在现场还是在线上，我们礼拜的时候的话，把这段时间分别为圣，来全心全意的来到我们的敬拜当中。其实我们在刚才所看到的申命记五章十四节当中的话，我们会看到希伯来文他用的那个原来的词汇的话是休息啊，是所有人以至牲畜都要在安息日休息。其实这也提醒我们，我们首先要有这种身体上的休息，才能有灵里上的休息。就像刚才我讲的这种状况，如果大家的话你的手都没有休下来，你的脚都没有停止下来的话，那我们怎么能够去真正的进入灵里上的休息？怎么能够去进入那种全人全心的那种敬拜呢？这种方式的话，其实你可以叫干活啊，你可以叫做家务来加班啊，但是不叫敬拜，更算不上安息哈。所以说，其实我们今天所读到的刚才的那几节经文，都是在提醒我们，安息日无论什么工都不可做，并不是无所事事、无事可做，也不是说我们在敬拜的时候还要再做其他的事，而是有更重要的事要做，就是要敬拜神，享受在神里的安息。那所以说我们的安息日，而且呢不只是停工的日子哈，而且呢是一个圣日。因为安息的属性，这里面他一直提到是什么？是圣日哈，是分别为圣的。也就是说，作为神的子民，要把时间分别为圣，敬拜神，安静在神里面。安息不是迫不得已的停工停产啊。我们很多时候呢，大家有这种状态，说哎呀，我作为基督徒，我有敬拜的义务啊，然后都把它作为一种负担，然后是不得不去停工停产哈，而是要享受神所赐给我们的祝福啊，带着一个祝福的心态的话，去停下来手里的工作，停下来我们那个疲惫的心态啊。
所以说我特别也在此提醒那个平时我们不太重视主日崇拜的弟兄姐妹来参加我们的主日崇拜，来敬拜神，而且呢不应当是负担，而且尽其可能的是来到现场，因为现场的话总比在线的话其实更容易专心，我们在这里的话能够也享受和弟兄姐妹之间一起来敬拜神的这个集体的敬拜哈。而且呢我们的敬拜的话是一个领受神祝福的机会，是借着我们的安息，是与神连接，可以重新得力，这是我们灵里上的 supercharge、大家现在的话很多都会开电车，你开一段电车之后的话你就会找充电站，对吧？那我们开油车的弟兄姐妹的话也会去加油，那我们是需要有这个加油，有这个充电的一个机会。那其实在属灵上的话呢也是一样的，那我们在属灵上也是要借着这个安息能够重新得力啊。在出埃及31:17说，这是我和以色列人永远的证据，因为六日之内耶和华造天地，第七日便安息舒畅。神他安息了，但是他让我们在这个安息当中的话呢也要重新得力啊。好，在创世纪2:1，他宣告天地万物都造齐了，这是神的创造之功啊。在约翰福音19:30，主耶稣在十字架的这个救赎之功，他宣告是成了。说大家有没有发现这里面的一个对比哈？在创世纪2:1的时候，他宣告天地万物都怎么样，都造齐了啊，这是神的一个创造之功哈。在约翰福音13:30呢，主耶稣在十字架上，他宣告什么？他说成了，这是以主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所完成的这个救赎之功。因为在创世之初的话，神虽然他停止了创造的工作，但是他祝福这日为圣日，但是这份祝福呢是被罪所损毁哈。那先我们呢只有是借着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所成就的这个救赎，才能够与上帝和好，才可以得着这真正的安息，能够享受天上永恒的安息。正如我们今天在这个 PPT 上所打的这些经文，马太福音11:28，我们一起来读一下好吗？好，凡劳苦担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虽然我们新约教会的基督徒不像是我们犹太的人一样去守那个安息日，而是因为耶稣基督的复活我们来守主日啊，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去纪念神所带给我们的救恩，也就是耶稣基督他的复活，我们也期盼他的再来。那我们会刚才看到安息日他强调创造和出埃及记的救赎，但是在我们的主日崇拜当中呢，我们是强调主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所带来的救赎恩典，他也让我们成为一个新造的人。安息日当中我们是纪念神的创造啊，然后在主日当中的话我们也要纪念神在我们身上施行的这个新的创造，我们也盼望耶稣基督再来的时候的那个新天新地。那主日礼拜呢，其实我们不是要废弃安息日哈，而是要成全。那二者的宗旨其实都是一样的，就是要分别为圣的日子来亲近神，敬拜神，享受神赐给我们的这份安息。这一点的话其实也会提醒我们，其实我们不单单要需要这个灵魂上的安息，其实我们首先也是需要心灵上和身体上的安息啊。尽管我们刚才说主日是对安息日的成全，没有必要像犹太人一样那些恪守清规纪律，但是在我们在实践当中的话，就像刚才也提到，我们会面临一个两难的一个处境。因为当我们说不遵守这些安息日的清规戒律的时候，其实我们还也很容易就放弃了我们这个安息的精神，也很难以恪守这个安息的精神哈。我们的生活都太忙碌，而且呢，对于我们基督徒来说的话，其实我们不仅仅要像其他人一样去承受我们工作然后家庭方面的各种压力，反倒的话成为基督徒之后好像又更多了一份工作似的哈，还要我们有这个参加教会的祷告啊、查经、主日礼拜以及各种讲座聚会。那我们其实会比其他人好像那个时间上的压力就会更大，那我们的安息呢往往的话也是非常的短缺哈。所以其实我们会看一下，我们无论是基督徒还是非基督徒，大家想一想，你每天晚上都几点睡觉？我经常会在这个我们的微信群里面会看到我们的同工，哇，都已经11:00了还在那里探讨啊这个侍奉的一些事情哈，还在发信息，就说明他还在为神国的事情操心哈。我觉得这一点的话，当然勤勉的话精神可嘉，但是这个做法呢
恐怕是值得商榷的。我们很多人的话都这个熬夜都成为我们的习惯，是吧？因为特别是我们现在的这个日光灯，然后让我们分不清这个白天和夜晚。本来的话，神创造这个天地啊，都是有早晨有晚上哈、啊，这是一日啊。那我们现在的话，结果的话，这个照明什么时候都灯火辉煌，我们整个身体的话，这个生物钟都乱掉了。更重要的是，我们缺乏这个自制啊，缺乏对神里的安息的重视啊。我记得有一位我认识的一位老中医，他说，按照我们身体神对我们身体的设计呢，他说我们本来啊，应该是在晚上至少要在晚上十点之前睡，本来应该是日落而息哈、啊，这当然是最好的哈、啊。但是的话，我们作为现代人，哪怕你再晚一点的话，你必须也到十点钟也是该睡觉了，要保证八个小时的休息。那如果要是十一点不睡的话呢，然后会影响到大家的脸色。他说这种模式的话呢，称之为不要脸模式，啊，我们不要了我们这个脸色哈。啊，大家回去可以照照自己的镜子哈，或者观察一下我们身边的弟兄姐妹，如果你发现他的脸色不是那么红润的话，哦，恐怕。啊，他在这方面在这个作息的管理方面的话，啊，是需要有提醒的哈。我们需要有安息的啊，不要进入到这种不要脸的模式啊。当然，这是一个 quotation 的一种诙谐的说法哈。说希望大家不要被冒犯。那如果要是十二点钟之后再睡呢？这位老中医他说，就会危及到我们的五腑六脏，导致我们的寿命缩短。那至于多短的话，他没说哈。但是他说这种模式的话呢，称之为不要命模式，啊，其实我们是在以这个付上我们的生命的代价，啊，然后来这个熬夜的哈。其实，在一本书当中的话，叫做《恢复犹太根源》，他说这本书当中呢，作者提出了守安息日的两个原则。他说我们在守安息，无论是守安息日，还是说我们在每一天的这种安息的过程当中，所要停下来的是什么呢？是停止平时赖以为生的工作。我们要把手头的一个工作的话要停下来，这是消极的方面。另一方面的话呢，积极的方面是要脱离我们对自我的那个依靠，脱离我们那个对未来不可把控的那种担忧，我们要进入到神的安息，享受神的赐福。其实我们今天大家特别会留意哈、啊，我在写今天的题目的时候，我没有用安息日这个题目，而是说我说的是安息。为什么呢？我是希望让大家去看到刚才借着我们所分析的这些安息日的经文，其实我们所要看到的神不仅仅是在七天当中要分别出来一天让我们进入这个安息，而且也在提醒我们，我们也要在每一天当中来去有一段时间去分别出来来进入这个安息。其实神已经他也将我们这个安息日的机制也是放在了我们的身体当中哈，说大家的话，你不是说连续工作六天乘二十四小时像麦当劳一样哈，然后你才完全休息一天，不是的，是我们每一天都要有七八个小时的休息的时间啊。如果要是大家说大家觉得哎呀我不用睡八个小时，我觉得也好，那你就可以把这八个小时分出来一个小时专门的安静在神面前，有读经，有祷告，有和弟兄姐妹在一起的这个灵修，有和家人在一起的一些美好的这个在神安息在神面前的这些美好的时光哈。因为我们的身体，当我们不去安息的时候，其实不仅仅是妨碍到我们的灵性，其实也在伤害到我们的身体。因为毕竟我们的身体是我们革命的本钱哈，这是我们中国大陆常常讲的啊，其实也是我们侍奉的本钱，对吗？啊，因为身体的话，圣经上也是说是我们圣灵的殿哈。尽管我们现在不是刻板的遵守啊七天当中完全的休息一天啊，但是的话呢，我们也要有这个特别的，每一天都要有这种特别的与神安静的时间。其实更重要的是，我们在这个安静的时间当中，我们是需要与神去建立这样亲密的关系。因为我们大家太爱做事情了，我们太爱在事情当中去体会到我们的价值，看到我们自己的成就，我们太难以安静下来，其实也就难以去建立和神之间的那种亲密的关系。我们在服事的过程当中的话，经常会有弟兄姐妹会说，他说某某牧师某某传道，请问如何能够明白神的心意？其实当他这么来讲的时候的话，我心里其实倒不是说论断哈，而是说通常来说，这样的弟兄姐妹他都在安息方面的话会有一些困难和障碍，因为他非常的缺乏安静在神面前，安静在神的话语之上，经历那种圣灵的同在，在话语当中去寻求那种圣灵的带领，
他们往往会依赖于，哎呀，你牧师赶快给我出个招，然后怎么解决，哎，我们家里的问题，怎么解决孩子的问题，哎呀，某某某牧师、某某长老，你祷告特别灵啊，赶快为我们家来祷告啊。当然，我们作为属灵的长者的话，的确啊，会对圣经有更深的认识，在属灵上会有更多的经验，可以为大家提供这些属灵上的牧养，但是千万不要以这些来代替了自己和神面前去建立这个真实的关系，去经历那个神对我们的带领啊。而且呢，其实这方面的话也要特别留意，因为当我们只有在和神去建立这个亲密的关系之后，我们才有可能去和我们身边的家人，和我们的弟兄姐妹，哪怕甚至是和我们的陌生人啊，我们才能够有那个好心情啊，才能够有那个灵里的力量去爱他们，去帮助他们，去带领他们。其实我们这就好像是我们常常会说我们要得人如得鱼，但是的话，如果我们自己这个网都破了，我们怎么去得人去如得鱼呢？啊，所以我也其实是希望借着我们刚才的这些分享的话，也扪心自问一下大家啊，我们每一个在座的人到底是处在哪种模式呢？是不要脸的模式，还是不要命的模式呢？啊，我也是希望大家的话能够有一个反省，然后呢，其实也是在神面前啊，看到我们自己在安息上的这个亏欠哈。大家往往都会觉得啊，我要努力的工作啊，是勤勉的表现。但是的话，我们也要知道他是神，我们也要有休息哈。我们也要开启一个飞行模式，或者说休息模式。我们大家坐飞机的时候，当开启飞行模式的时候，那屏蔽了外面的障碍哈，屏蔽了外面的这些信息。我们在生活当中的话，也是需要开启这个飞行模式，开启安息模式，让我们能够专注在神面前。好，那我们来简单来回顾一下我们今天所要给大家所讲到的这个信息。我们今天的题目的话是安息，特别的爱给特别的你啊。然后今天我们在中午的时候，有弟兄说啊，哎，我看到你用这个名字哈，这首歌的名字知道吗？我说是啊，既然你知道这首歌是谁唱的，说明你跟我是同龄人哈啊。是特别的爱给特别的你。我们刚才从这三个方面来讲到，安息日是分别为圣的日子啊，因为这里面的话是要纪念神的创造和救赎。安息的话呢，也是一个特别的爱给特别的你，让我们是在敬拜当中去归荣耀于神，体现出来我们爱神的心，也让我们神也这也是神赐给我们的一份特别的爱，让我们在安息当中去能够领受神的祝福。那我们怎样才能够进入到真正的安息呢？那只有在主耶稣基督里面，我们才能够进入到真正的安息，脱离那个罪的捆绑。也就是说，我们也要在每天当中去有这个身心灵的安息。我们既然已经脱离罪的奴役哈，我们就不要再被忙所奴役。可能大家对罪的奴役的话比较敏感，但我们是否意识到，其实我们也常常会被忙碌所奴役呢？所以说我们刚才从创世纪当中来看，安息日是要纪念上帝的创造，提醒我们不单单是七日是属于第七日是属于上帝的，而是我们其他的六日也是从上帝而来的。我们要谦卑地承认神在我们生命当中的主权。我们从出埃及记来看安息日的话，是要彰显神的怜悯和恩慈。大家会看到那些经文当中特别留意，说特别提到哈，连那个 奴婢啊，牲畜寄居的都要得享安息。那我们这些作为神的儿女，我们千万不要过得话重一点哈，都不要连那个牛马都不如哈，牛马的话都要休息的。我们千万的话不要做那个没有安息的神的儿女。我们在生命记当中来看安息日呢，是要纪念上帝的救赎。我们也是用神用重价所买回来的，当然我们要竭力做工，但是我们千万不要中途报废啊。就是我们在这个忙碌茫然盲目的这个世界当中的话，其实我们作为神的儿女的话，我们要谨防自己沦为被追赶的人，被各种事物所追赶的人，也不要让各种欲望来驱使自己不断的去忙碌。在忙碌当中的话呢，就变得茫然，也看不到神的创造的能力和救赎的恩典啊。虽然我们不再恪守这个安息日，但不要忘记安息日的精神，不仅仅是纪念神的创造之功和他从为奴之地的拯救，也要纪念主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所带给我们的这个救赎之恩。那我们既然成为这个分别为圣的子民，就要在每一个分别为圣的日子，
不是只是单在主日哈，而是在每一天，其实我们都要成为一个分别为圣的人，来彰显出分别为圣的生命，来竭力进入那从神而来的安息，也领受从他而来的祝福和盼望。让我们一起低头祷告，回应神的话。天父阿爸，感谢你，你给我们这份特别的爱，因着你的全能和大爱，你创造，你也救赎，让我们能够在这里一起来敬拜你，一起在神的话语当中能够得到建造。也感谢神，圣灵借着今天的信息也来再一次来光照我们，在你的话语当中也看到我们自己对自己的亏欠，也对神的亏欠，对我们身边人的亏欠。我们常常在忙忙碌碌当中忘记享受你早已赐给我们的安息，我们就好像坐在金山上却过着贫穷生活的乞丐，我们也无法享受到与神同在的甘甜。愿今天的信息来亲自来触摸我们每一个人的心，来帮助我们去更明白神的话，也更体贴神的心意，也帮助我们在每天的生活当中来学会管理我们的时间，调整我们的生活方式，不仅是在主日礼拜当中，也在每天的生活当中，让我们忙碌的生活可以按下暂停键，在安息当中来经历你的同在，让我们在与神相交的时刻来支取属天的能力和祝福，在安息当中也重新得力，将爱神爱人的生命活出来，也把这份从神而来的爱分享给你所爱的人。我们这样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好，愿神祝福大家，在主里面有安息。